一个停车场的全部监控都瘫痪了，去了好几个师傅，居然都搞不定。他们说就算我过去了，也不可能解决的。当时我在想的，我就几个监控吗？我就不信有这么邪门，那么我就亲自过去解决，打他们的脸。经过几十的公里路程后，我到了目的地。走吧，我倒要看看这几个监控能清出什么妖来。我一过来就遇到了第一个难题，他们说监控主机放在里面，但是临走之前忘了给我留钥匙了。这损的，这门让我怎么开哦？我不会要开几十公里回去拿钥匙吧？估计他们指定等着我回去看交换了。罢了，我不装了。这种门对于我实战选手来讲，其实就是个摆设。打开门后，我用个显示器接在录像机上面看看监控到底有什么妖，连他们都搞不定。一接上去，果然发现所有的监控画面都丢失了。我点击右键，主菜单输入录像机密码后，点击配置，网络配置里面查看一下监控是属于什么网段的。我看到了监控录像机属于 192.168.8.1 网段的。由于他们都是用手机观看的，所以我要看看录像机有没有联网。这个在线状态就是显示录像机是联网状态的，那么录像机是正常的。接下来就要排查摄像头了。我来到通道馆里面查看了一下通道，奇怪的事来了，网段和录像机是一样的，为什么出现网络不可达？这种情况我只好删除所有的通道试一下，结果删除后，下面的在线设备列表居然没有出现任何的设备，这就诡异的很。因为每次删了通道，下面都会像这样出现可以添加的摄像头，但是这次就是没有。这种情况我只能检查线路了。交换机上面的6个摄像头的灯都是正常的，那代表线路也都是正常的。我只能重新插拔录像机上面的线试一试，看看能不能烧出摄像头来。很显然，这个方法也是行不通，这个还是真的挺奇怪的。不过没关系，遇到解决不了的问题，重启能解决一半。我把所有的摄像头都断电，再插回去试了一下，结果还是不行。难不成是这条网线出了毛病？我于是换了一条网线试了一下，结果发现还是一样的收不到摄像头。这事就真的奇怪了，该不会是这录像机出了什么毛病吧？为了排查是不是录像机出了毛病，我用电脑打开设备搜索软件试了一下，结果发现也是收不到摄像头。那这又排除了录像机和网线问题。当时我也懵了，难不成这6个摄像头都集体坏了？这几乎不可能吧？这6个摄像头的灯都亮得好好着呢。你要说交换机问题吧，好像也不太可能。这可是1000兆网管型交换机，还带光口那种，实在没辙了，只能说去车上拿一个交换机换上去试一下。我换好交换机后，发现电脑居然能收到6个摄像头了，录像机也添加上了全部的摄像头，这事就给我解决了。但是我还是很疑惑，这交换机质量没这么差吧？我一个人在车上好好的研究了一番，大伙猜我发现了什么？原来不知道是哪一个一时手痒，把交换机拨到了微刃隔离模式，这相当于把全部的摄像头都隔离起来了。难怪录像机和电脑都收不到摄像头，就是这么一整，也付出了巨大的代价。所以大伙千万不要一时手痒，乱拨交换机的工作模式。有个粉丝和我说，他们家300兆的宽带，每一次测速只有100兆。开始我以为是他设备问题，我让他拍设备型号给我看一下，结果发现他们家的路由器是1000兆的，交换机也是1000兆的，这就疑惑了。按理说应该能跑到300兆啊。我让他拍弱电枪给我看了一下，当时我看到弱电枪是这样子的时候，这我就知道什么原因了。于是我就交给了他我入行5年以来学到的最厉害的网络优化绝学，那就是他按照我的方法重启后，果然网络又恢复成了300兆。我以为这事就结束了，但是没过多久，他的网络又掉了100兆，这就好奇了。二话不说，去他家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，看我是怎么帮他恢复成300兆的宽带的。处处好风光。Many months later， 我来到了他们家，居然和我想的不太一样。他的光猫居然不是路由模式，而是光猫的网络传输到客厅这个路由上，这个路由器负责拨号，然后再一条网线把网络传回到这个弱电枪的交换机上。我用电脑接上交换机看一看，是不是和他说的一样，只能测到100兆的宽带。我用宽带测试后发现，果然和他讲的一样，只有100兆。我下意识的看了下这个交换机，是1000兆的啊。然后再去客厅看了下这路由器，确实也是1000兆的，那没理由啊，为什么只有100兆的网络？接下来我就要测试这光猫有没有300兆了，毕竟所有的网络源头都在这光猫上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电脑直接连光猫一测，居然也是100兆，没理由啊。那他之前是怎么测出300兆来的？想必应该是线路出了问题。
我检查了一下光纤线，果然发现有一处折到了，怪不得网络时好时坏的。由于当时的画面没有拍到，这个画面是我一狠心把我家自己的光纤给折了，补拍给你们看的，就为大伙在家里也多注意一点光纤线，收拾的时候尽量不要像这样被折到，网络不稳定不说，甚至会断网。我把它的光纤线捋顺了一下，之后的网络再怎么测都是300兆宽带了，但是有个房间反复测试还是100兆网络，那么这个面板肯定存在古怪。我把它拆了之后，果然和我想的一样。当初装网络面板的师傅偷懒，只打了4星，4星是100兆网络，8星是1000兆网络。这里我教大伙怎么接这种面板，为了示范给大伙看，我也把我家的网络面板给拆出来了。这种面板它分 A 类和 B 类接法，我这里选择 B 类。B 类第一个颜色是橙色，那么我就把橙色放进去，然后像这样按进去就行了。第二个颜色是白橙，我们一样把白橙的颜色网线放进去，然后又摁一下就行了。就这样，只需要把相对应的网线放进去，摁一下，这个网络面板就可以打好了。你学会怎么排查自己家里面的网络故障了吗？下一期是别墅安装监控过程。接着上一期讲，我在路由器里面发现了 UTP 攻击，在经过一番查找后，最终锁定了这 UPT 攻击在这条线上，于是我把它给拔了，但是网络依旧没有恢复过来。当时拍摄设备也没电了，于是只能明天再过来一趟了。到了第2天，我首先来到了办公室，问他们网络怎么样了。他们和我说，自从我昨天给路由器设置了静态地址后，网络就再也一直没有出现了问题，但是这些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然后我又回到了机房，我打算用电脑接到大交换机上，看看目前网络怎么样了。结果电脑接上了交换机，不出意外的，一样电脑没有任何网络。于是我查看了一下电脑 IP 地址，结果和昨天的症状一样，电脑没有任何 IP 地址。于是我电脑跳过这些交换机，直接接到路由器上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上网。让我没想到的是，一接上去后，电脑就有网络了， IP 地址也显示了出来。其实这个时候故障点已经很明显了，但偏偏这种故障我是从来没有遇到过的，所以我一时不知道从何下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些监控也是接到这些交换机上的，但是不管你怎么折腾，监控貌似从没有任何影响。现在的情况依旧是 WiFi 连接不上。这时候我电脑在接回交换机的时候，却发现我电脑又可以上网了，但是我啥都没有做啊，网络怎么又自己恢复了？当时我就怀疑这些网线另一头是不是接了什么设备，把整个网络给扰乱了。毕竟路由器之前还检测出了 UDP 攻击，我把昨天带有 UDP 攻击的网线再接回了交换机，看看网络有什么变化的时候，却发现这 UDP 攻击居然莫名其妙的消失了，它最后出现的时间永远定格在了我昨天拔线的时候。我又试了下拼这个 IP 地址，却发现这个 IP 再也拼不通了。之后我就更加好奇这条线另一头到底接的什么样的设备，于是我就用寻线仪开始了寻线之旅。由于找线过程实在过于漫长，这里我就跳过了。当时我以为这条线会接到某台电脑上，后面我找到这条线，它居然是接到1楼的 AP 上的。但是我拆下来的时候，我发现它的 MAC 地址和路由器记录下来的攻击地址压根就对不上。于是我就用 MAC 小瞄器来把整个网络扫一遍，我挨个对比了列表里面的每一个 MAC 地址，却发现那个带有 UDP 攻击的地址却凭空消失了。但是为了保险起见，我还是将这个地址放进了路由器的黑名单。但即使拉黑后，一样是解决不了 WiFi 连接不上的问题。我当时拿1楼拆下了 AP， 插到了机房的交换机上试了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连接得上。结果我手机都贴到 AP 上面了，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但是我用电脑接到这交换机上是完全有网络的，拼也是正常的，为什么 AP 接到上面连 IP 地址都没有？我以为是这个 AP 配置出了问题，于是我进入了后台，把 AP 还原出厂试了下，没想到即使还原出厂了， WiFi 依旧连接不上。这时候我就拔了路由器连接大交换机上面的线，让路由器直接插在这黑色交换机上，我就不信还不能上网。结果接上去后， WiFi 居然可以连接得上了。我打开了抖音刷会视频，证明它是有网络的。这位叫这部电影，这个杀人犯从报纸下面掏出手枪。这时候又把路由器的线给拔了，接回大交换机上，然后黑色的交换机也接回了大交换机上。但接回去之后，却发现现在 WiFi 怎么又连接不上了？这个时候大交换机上面只有3条线，
10号线是路由器的，14号线是黑色交换机的，那这个7号线肯定有问题。好在白色交换机的线被我拔了，所以就暂时排除了这个交换机带来的故障。于是我就把白色交换机接了回去，我再把7号线给拔了，看看 WiFi 会怎么样。谁到这会 WiFi 连接是异常的慢，我足足等了20秒才连接上 WiFi。连接后我打开抖音试了下 WiFi 有没有网络。这么看来是7号线出了问题。这时候我再把7号线接回去，看看 WiFi 还能不能连接得上。没想到7号线接回去了， WiFi 居然可以秒连上不说，一样刷视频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这就更加奇怪了。合着我来来回回啥都没干， WiFi 就自己好了。正当我一脸懵逼的时候，我电脑怎么又断网了，而且连 IP 地址也没有了。我电脑可是和 WiFi 在一个交换机上啊，这就奇了怪了。之前我电脑是可以上网， WiFi 就连接不上，现在 WiFi 可以用了，我电脑又断网了，没理由啊。这下就把我带到了死胡同里面。于是我只能继续搞清楚这些线的另头到底都连接着什么设备。1楼的线已经被我找到了，接下来就搞清楚楼上的3个 AP 的线了。这找线的过程实在过于狗血，反正我在这个环节耗费了我大量的时间，如果加上这些镜头的话，那么视频就太长了，我也怕你们被这些线路绕晕了，所以这个过程就被我删减了。反正经过一段长的时间找线，2、3、4楼的 AP 线总算是被我搞清楚了。但是2楼的 AP 为什么会接到这个大交换机上？这大交换机并不具备 PoE 功能，为什么会这样接呢？我就不明白了。难怪我去2楼的时候 WiFi 信号总是弱得很，原来2楼的 WiFi 一直都没有通电运行。然后3楼4楼的 AP 是接到这个黑色交换机上的。 AP 的线搞清楚了，我把这些 AP 线给拔了，至于剩下的这5条线就是5个监控的。但是另外负责5个监控的交换机又刷新了我的认知，开始我以为这是普通的交换机，没想到它背后写的 PoE 交换机，我当时都怀疑这厂家是不是贴错了标签。我半信半疑的拿 AP 接上去试了下，我操 ，AP 居然亮了！要不是我亲眼所见，我都不相信这玩意居然还是 PoE 交换机。看来还是我从业时间太短，连塑料壳的 PoE 都没有见过。这交换机上面的线我也搞清楚了，1号口是接到大交换机上的，2号和3号口其实是一条网线，但是被分成了2条使用，它们一条分别负责1个监控，另外一条负责4个监控。至于剩下那条不亮的，我就没有管了。然后大交换机上面的线我也和大伙再说一下，1号灯是那个塑料的 PoE 交换机，10号灯是连接路由器的，14号灯则是这个黑色交换机的。至于那神秘的7号灯，原来是接到监控室的这个小交换机上的。这小交换机上面2条线，一条是接到录像机上，另一条是接到我不认识的设备上的。但是就算每条线都被我搞清楚了，我还是没有发现任何问题。没办法，只能放大招了，开始抓爆分器。我们看到了这些 ARP 是路由器发出来的，问题不大。然后我在统计里面查看了 PPS， 确实没有发生任何环路的迹象。但是我在数据包里面发现有大量的 DHCP 处于未响应状态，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这个我就真的不知道了。结果1天又过去了，我只能被迫回去。到了晚上，我和这大神聊了我的遭遇，没想到他说他早些年遇到过这种情况，不但解决了，还做成了视频案例。但是他的视频实在是过于专业了，所以他的视频我就不完全播出来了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看看他完整版的视频，我这里给大伙翻译一下他到底讲了什么故障吧。原来就是 DHCP 的交互出了问题，再通俗易懂的讲的话，就是交换机坏了，但是又没有完全坏，这种情况属于极其罕见的。当我听到了答案，才知道原来交换机还有这种故障。在我认知里面，交换机要么亮，要么不亮，难怪这种故障放在我面前我都不认识它。这也就解释了办公室的路由器被我设置成静态后，网络就可以一直使用的原因。还有监控也不需要任何 DHCP， 所以是不会受任何影响的。要不是这位大神分享案例，估计我至今都不知道其原理。看来我的实战经验又更加的丰富了。感谢大伙一路观看到此。